在温州家家户户都会做的一道菜，梅干菜肉丸百吃不厌。做法简单，特别下饭。先把3肥7瘦的梅花肉剁碎，再加盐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，半勺料酒，少许葱姜末。准备这个绍兴特产梅干菜，只需要1小把，清水洗一下就可以了。它还可以做梅菜扣肉、梅菜肉饼，都非常好吃。挤干水分放到肉里，抓至上劲，甩成乒乓球大小就可以了。锅中水开，大火蒸15分钟，一个肉丸我就能吃3碗米饭。